那6例的境外移入的个案有857、85、8859，为一家人是本国籍40多岁的女性及未满10岁的男童女童，他们长期居住在美国。那1月4日一同返国。那我们今天总公布有7例的个案。那有6例是境外移入，那1例本土的案例。那6例的境外移入的个案有857、85、8859，为一家人是本国籍40多岁的女性及未满10岁的男童女童，他们长期居住在美国。那1月4日一同返国，登机前3日的检疫报告有。那到住处做居家检疫那其中858、859到现在没有症状，857则1月10号出现咳嗽、全身倦怠，14日出现发烧，那卫生单位安排就医，那并对3人做采检，那据今日确诊。那因为3名的个案都没有跟其他人有接触所以没有匡列接触者。那按860为瑞典籍50多岁的男性，那在台湾工作，那去年12月3日赴英洽公，今年1月3日返国，那有3日的阴性检验报告。那入境后到集中检疫所检疫，1月4日接受英国专案的采检那个时候是阴性。那个案1月9日出现头痛的症状，1月16日接受检疫期满前采检，那今日确诊那也没有跟人接触，所以没有匡列接触者。那按861为菲律宾籍的10多岁的女性，那去年12月31日来台就学，那持有登机前3日的检验阴性报告，那在集中检疫所那也没有症状。那检疫期满后，今年1月15日搭乘专车至医院自费采检，那今日确诊。那同车的接触者共有6人，其中5人列居家隔离，其余1人为专车司机。那因为有适当的防护，都列为自主健康管理。那按862为缅甸籍的40多岁的船员去年12月27日来台工作，那也是有阴性检验报告，那在防疫旅社进行居家检疫，那没有症状。那1月14日自主健康管理期满，进行自费采检，那今日确诊。那个案居家检疫及自主健康管理期间都未与他人接触所以都没有。那就医时接触的人员有防护，所以没有匡列接触者。